边键的这么一个类型我们就要把第二个键转换成这种 case 这种类型。那么这一个是个枚举类型，所以这一块的话，我们就通过这一个 enum 然后 pose 来进行转换。这个枚举类型的话，就是我们的 type of 这一个 case type of case 这一块。然后的话，要转换的这一个键的字符串也就是我们这个 kz 第二个子串下标为1，这样转换出来的我们最后再把它强转成这一个 case 这种样子，就把我们的字符串键转换成这一个 case 了，对吧？指定键代码和修饰符这种样子。好，然后的话，我们就来设置这一个每流 item 它的这一个小体快捷键了。好，它的这一个小体快捷键的话，就等于我们这边是2个键嘛，是Alt键加这一种的话，所以我们这边处理的方式就是 case 点这一个Alt，然后加上我们用一个短竖线这一个衔接，对吧？这也是一个运算符就是可以这一个的话，就相当于设置这一个菜单项的快捷键是Alt加我们的 key， 比如说Alt加 A，Alt加 B。对吧？我们这边就要把一个字符指串变成一个 key 这种类型。那么对应的，如果是第二种情况，就是 else if。好 ，else if 我的这一个k array 0如果它等于什么呢？如果这一个第一个键等于 Ctrl 对吧？这就是我们的 Ctrl 快捷键。好，如果是它的话，那么对应的我们这边就没有第一部分只有 Alt 快捷键我们要设置第一部分。那么对于这个 Alt 快捷键，那么我们还是要把这一个第一部分来进行一个处理，对吧？或者你就把这一部分我们踢出去，反正把第二个键项转换成一个 K 嘛，我们就不用重复写了这一块，对吧？好，第二部分的话，反正我们把第二个键我们先转换成这一个 case， 这一个的话是它，那么它的话在这一块里边，我们就相当于是这一个Ctrl 快捷键Ctrl 快捷键的话是这一个Ctrl， 对吧？但是它的这一个快捷键文本我们显示是这一个，对吧？好，这就是我们这一块的处理。那么else if 我们这一个 k array 这一个0，如果等于我们的这一个shift 的话，那么就是我们第三种情况了，对吧？那么就是 shift key 这种方式，对吧？好，所以这一块就是这个样子我们就处理的比较这一个直白一点，对吧？那么在这一块像这种情况呢，你也可以用 switch 也行，对吧？在这一块反正就 switch 这一个0吧，得到这3种一个处理。好，那么针对于3的这一种情况，那么我们就相当于是最后一个键最后是我们要转换的一个键，对吧？所以这一块我们这一部分也可以弄，这一个就是我们第三个指串我们要转换成 K。那么前2个的话我们就有这一个就相当于要组合嘛这个样子，对吧？好，那么这一块的话始终我们就是这一个to case 对吧？好，这一个 to case 字符串的话，就相当于是子串1和子串2相加这个样子。所以我们这一块的话就是 k array 0第一个子串，然后来加上第二个子串，对吧？那么这一块的话，当然像这一个的话，我们要弄个加号对吧？要弄一个加号把它衔接起来这一块，那么对应的是我们的这一个k array 1把前2个键组合起来，那么这一块的话，就等于我们的这一个这一个组合而来
得到的这么一个组合键值，然后我们就来 switch 吧。比如说第二种情况，我们就用这一个 switch 这一个 to case， 对吧？就把前两个键组合，看它的组合值是什么，对吧？这种情况，比如说 case 第一种情况的话，就是我们的 Ctrl。Ctrl 前两个键就相当于是我们的 Ctrl 加 Shift， 对吧？Ctrl 加 Shift 这个样子。好，然后如果是这个值的话，那么它对应的这一个处理，我们这个时候的这一个每流 item， 它的这一个 short case 就该等于什么呢？这一块就该等于我们的这一个就是3个键连起来了，对不对？就是我们的这一个 case Ctrl， 然后加上我们这一个 case 这一个 shift， 再加上我们的这一个转换出来第3个键子就是我们转换出来的 key， 那么就应该是这个样子这是我们的第一种情况。那么如果前2个键的话是这一个Ctrl 加 Alt 这是第二种情况。Ctrl 加 Alt， 那么对应的我们第2个键就该是这一个 Alt 了，对吧？好，如果说还有第3种情况，那么我们还有可能是这样的组合，就是 Shift 加 Alt，Shift 加 Alt， 但是没有2个反过来之说，对吧？我们是这样的一个顺序，那这么第一个键就应该是我们的 Shift 加上 Alt 加上这一个key 这种情况。那么这里边的话，我们的这一个快捷键就可能有这样的一些情况处理，对吧？这一块的话就是我们的这一个快捷键处理部分应该就是这个样子的，对吧？这一部分的话就把我们的快捷键这一部分处理完了，对吧？好，那么接下来再来我们处理什么呢？就要处理后面为后面的这一个响应这一个做准备，就是说我们这一个这一个快捷键有没有相关的这一个页面，对吧？它这一个我们点击它后期比如这个菜单项点击有没有相关的这一个页面地址，对吧？就是我们写的这一个form 的名称嘛，就是这一列这一个菜单信息有没有这个信息？如果有的话，我们就要把怎么样把这个信息传给我们的这一个菜单项，要把它绑定在一起，后续我们响应通过菜单项才有办法进行一个处理，对吧？所以这一步的话就是判断我们这一个每流 info 里边的这一个form URL 看它等不等于空。如果不等于空的话，这一块我们就把它的这一个 item 的这一个 tag 属性就把我们这一个地址放在这一个 这一个 tag 属性里边，对吧？在这一块里边，那么当然就是我们这一个每流 info 点这一个 form URL 了，对吧？这一块的话就是传递我们的这一个页面地址，把页面地址传过去，我们后面响应才有办法，对不对？好，那么再接下来就要说我们的这一个菜单项的一个单机事件的这一个订阅的问题了，对吧？那么在这里边，我们有指菜单项的，我们就不给它做单机事件。我们是对于什么事件？这一个对于我们这一个就是无指菜单的这一个项无指菜单的这一个菜单项，我们才做订阅。所以这一块的话，我们要来这一个筛选判断一下，就是以当前这一个我们这一个项对吧？这一个项的这一个数据为主体，看它下面还有没有指向，所以我们要从这一个Melius 里边去筛选，对吧？筛选我们的这一个 M 它的这一个 parent 里边的 parent 有没有等于我们当前这一个每流info 点每流 ID 以它作为负极来说，看它下面就是我们这边添加的这一个菜单项，它下面有没有指向？如果它没有指向，就说明它是最后一级，对吧？最后一级，那么这一块的话，抗体如果等于0的话，在这一块我们就怎么样？我们就给它这一个给它
注册啊单击事件，对吧？所以我们的每流 item 它的这一个 click 啊，我们通过代码给它这一个订阅事件啊，就是这个样子，对吧？好，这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一个菜单项的单击啊，其实就是菜单项的响应，这个就是我们菜单响应啊，菜单响应事件这一个处理程序啊，这个样子，对吧？是我们的响应方法。这一个的话就是我们的这一个点击。好，那么在最后我们就要考虑什么了？考虑这一个菜单，我们这一个菜单项啊，菜单项按这一个添加到它添加在哪一级了，对吧？好，哪一级的这一个问题是一级菜单还是我们指明菜单的一个子菜单里边，对吧？那么这一个的话，我们就要判断这一个p 没了等不等于 now。如果它不等于 now，就说明我们当前添加的这个项啊有负极，对吧？所以我们就添加了这一个副菜单的这一个子菜单之下啊，就是我们的这一个drop down items， 对吧？添加到它的这一个子项集合里边，所以在这里边来添加我们这一个每流 item， 对吧？否则的话 else， 那么就怎么样？就添加到我们的这一个菜鸟没了是啊，添加到我们这一个菜单栏的这一个项集合里边，所以就是 items 点 add 我们的这一个 item。所以我们一个项是一级还是子菜单的话，对吧？那么就看它是不是 now 这个样子来决定的。好，这样的话我们就把一个菜单项，对吧？从 for 一起这边啊到这边结束这一块的话，就是该菜单项我们就的一个创建以及相关的一些设置处理，我们就要做这么多事，以及到最后添加到哪一个级别之下。好，最后的话我们又怎么样？又调用这个方法自身，就是又以当前创建的这一个项为负极去创建它的子项，所以我们就是一个一个的追根究底的。所以不管一个菜单它有多少层级，我们都可以用这种逻辑把它怎么样加进来。我们第一个方法还是这一个 ominous 负极的话，这个时候就是我们这一个M item 对吧？以它作为负极，好，然后它的 parent ID 当然就是这一个美流 info 点这一个美流 ID 对吧？这一个的话就是又来调用我们这个方法的自身，我们这一个方法是这样的，又以它为此去调用自身，这一个就是创建这一个当前菜单项的子菜单。对吧？子菜单这一个就是这种方式，所以啊，我们就一层一层的就调用下去了。这一些的话，从创建开始，这一个就是设置它的字体，设置它的快捷键、页面地址、单击响应，还有添加到哪一级啊这一个问题。这样的话，就把我们的这一个动态创建菜单项的这一个给解决了，对吧？好，然后这一个解决了，这一边的话，我们就来怎么样调用这个方法？调用的话我们这边 create 每流 items， 第一个的话就是我们获取的这一个菜单数据，就是我每流 list。那么第一级的话是一级是没有负极的，对吧？因为就直接是我们的菜单栏，对吧？添加到菜单栏里边，所以这一个的话，初次我们从一级添加走，它就传 now， 那么负极 ID 就从零开始对吧？就这个样子来调用它。那么添加一级、添加二级、添加三级那这样的话，我们这一个菜单栏的加载过程才算是真正的完成。好，那么最后我们来看这一个数据有没有进来。对吧？好，这个菜单项里边如果有数据了，就说明我们这一个加载菜单项的方法是 OK 的，没问题的。1、2、3、4、5、6，好 ，OK，好，进入到这边，大家看我们这一个一级下面
二级，对吧？对应的这一块就是这个样子的。那么如果说我们这一个二级项的话，不想它加粗的话，我们把字体这边就稍稍改一下，对吧？改一下这个地方就行了，其他的我们就不调试了啊。就说不想让它就是指二级菜单不想让它加粗的话，那么这一个我们就不设置成这一个bold， 设置成这一个 regular，它就是正常情况下，第二级的话它就不加粗，对吧？第一级的话我们就保持这个样子就可以了，对吧？基本上的一个情况就是这样就是如此。好，这一个的话，我们你看12P 的话，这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一个小时级别的，对吧？这一个叫大一点，我们想一下。把这一个设置成10.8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第一级我觉得12还是有点大设置成这一个10.8F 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一个效果，我觉得过于大了也不是很好，对吧？好，然后 admin 1 2 3 4 5 6 OK 然后记录进来，我觉得这一个10.8就差不多了，对吧？10.8就差不多了这一块。好，然后就这样，对吧？这就是我们这一块。就这个样子就 OK 了，对吧？这样的话，我们的菜单项这一部分就搞定了。我们这里边还有很多问题没解决，对吧？后续比如说我们这一个响应。还有自适应处理，对吧？好，那么我们下节课就来给大家讲这一个子菜单的这一个响应这一块，对吧？那么这一块的话，对于我们这边当然也有一些处理处理也不少，只是这一块的话，相对来说它就要这一个好很多，对吧？比我们这个刚才创建菜单项这个过程要简单一些，所以接下来我这一个下节课的一个打算就是把这一个菜单项的一个响应和这个自适应问题解决，好吧 ？OK， 那么这节课关于这一个菜单栏的一个加载，也就是我们这个递归创建菜单项的这一个方法封装过程，我们就讲到这边，谢谢大家。